山药炖大骨的做法。大骨适量，面山药半根，糖适量。一、大骨洗净，二、下入冷水，烧开灼去血水，洗净骨头。三、骨头下入砂锅，加二片生姜去腥。四、骨头煮好后，现吃现放入面山药煮开即可享用。不然放完面山药的骨头汤就不能做它用啦。五、骨香的山药炖排骨出锅，放点糖，提鲜还味美。